大家好，欢迎大家观看静伟 Photoshop 教程。咱们这一节呢来讲文字工具。那么说文字在设计中啊是非常的重要的。那我们在设计中，文字它既能表现出准确的主题信息也能呢作为一种图形对人的视觉产生冲击。一张图片上是否有文字，有什么样的文字，给画面呢有不同的定义。那文字既有实际内容，又有风格样式，文字和图形图片在一起才有了版式这个感觉不管是单独文字的字体设计，还是大段图文的版式设计，这些呢都是专门的一个学问都需要好好的去设计和这个研究。如果你想做广告设计、平面设计、网页美工淘宝美工那么这些在文字工具上的使用，还有在这个文字设计上这些应用，这都是必须要好好学习一下的。这一点呢，我不说大家心里肯定也非常明白吧。那么在此之前，咱们呢就来学习最基础的东西，那就是文字工具怎么来使用咱们怎么把这个文字来弄到画面上去。好，那现在呢我们就来介绍第一个工具，那就是文字工具。我们在工具栏的钢笔工具的旁边可以找到这里有一个 T 字，那这个 T 字 text 的意思就是文字的意思。我们长按文字工具不松，这里呢有一系列的文字工具文字工具组。那么最常用的肯定就是横排文字工具，就是普通的横排文字。咱们呢一个一个的来看。文字工具它的快捷键就是 T text。选择横排文字工具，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基本用法。我们学习文字工具呢，一方面要学习怎么往这个画面上来打字，是吧？然后输入文字。再一方面呢，就要学习这些文字呢怎么来设置。其实我们只要通过字符还有段落呢，就可以把这个文字所有的选项、所有的设置呢都能找到了。那么这个文字的选项栏就是大概摘取了一部分的选项。那在文字面板里面或者段落面板里面，我们可以找到全部的选项，全部的调节这些参数。那字符面板和段落面板也可以通过窗口，在窗口里面呢可以找到它们相应的选项，比如这有段落，这有字符。那么创建文字呢，它有两种方式。第一种方式很简单，就是在画面上来单击一下，这里呢就出现了文字光标。那说明这个时候呢，咱们就可以来输入文字了。比如说咱们切换一下输入法，那如果选择中文呢，咱就切换到中文的输入法静伟教程如果想打英文呢，咱们就切换回英文状态。在这里要注意一下，就是输入完字之后，这个时候呢，这是一个工作未完成的状态。咱们呢需要就在这个选项栏这里后面有一个对号，点一下这个对号，要应用它。或者呢点这个键盘上的 Ctrl 加回车，或者是小键盘上的回车键，都可以来达到这个目的咱们点这个对号，提交当前的编辑就是应用它。那么这样我们就创建了一行文字。现在来看，在图层面板这里呢，我们就发现这里新建了一个文字图层。所以我们知道文字是以独立的图层形式存在的输入文字之后呢，就会自动的建立一个文字图层。那么文字图层的名称呢一般就是咱们这个文字的内容，比如说这个是静伟教程，然后后边这也是静伟教程，这些。这就是创建文字的第一种方式。那第二种方式呢，就是按着鼠标来拖动按着鼠标来拖动出来一个区域，那这样一个虚线区域，然后松开鼠标。那在这里输入文字和前面咱们第一种方式有什么不同呢？不同就是这个呢就是一个段落文字。那我们输入文字呢，只能在这一个区域里面显示。比如我在别的地方复制了一段话，然后呢我可以点击粘贴粘贴一下，就把这段文字呢复制过来了。
点这个对号，或者是 Ctrl 加回车，或者是小键盘上的回车。这就是两种文字的输入方式。那么这个直排文字跟横排是一样的，无非就是它是竖着来的。咱们先把这两个隐藏掉，再来在屏幕上空白的地方点一下，这样这个光标呢就变成了一个横式的了其实就是竖向的写字。同样咱们也可以来输入文字这样就变成竖向的了，来提交应用。也可以呢按着鼠标不松来画一个区域在直排文字工具的这个状态下呢画一个这个区域。那么这个区域呢就是直排文字的段落。咱们再来 Ctrl V， 这样就是一段文字呢竖排的直排的。输入好了之后可以先提交一下完成输入。那么我们再来看这个文字工具组下面呢还有两个工具，一个是横排的文字蒙版工具，另外一个是直排的文字蒙版工具。我们来看现在我们用文字工具做出来的字，这个都是实实在在的字带有颜色带有像素的字。那么呢这两个工具呢就是提供了一种方式，让我们能直接来生成文字蒙版。咱们同样也可以来看一下，把这两个先隐藏一下。咱们选择横排文字蒙版，这时我们再来在画面上进行单击，屏幕变成红色了。这个咱们回忆一下什么呢？回忆一下咱们讲这个通道蒙版的时候讲到快速蒙版，回忆一下这个快速蒙版其实这时候呢情况和快速蒙版呢就很像。比如现在我们打一个经纬教程这4个字然后提交提交这一个编辑操作。好了，大家发现没，这4个字就变成什么了？变成选区了。这个蚂蚁线是吧？选区放大一点就是它快速的建立一个临时蒙版，那提交编辑之后呢就变成一个选区了。那关于这个工具呢就不多说了，至于选区能做什么，这个用处有很多，咱们都讲过很多了，关于选区类的编辑都很清楚了，所以咱这个工具就不多说了。那么下面的这个直排工具呢，这个咱们也不演示了，就不说了。重点呢还是再来说一下咱普通的文字工具。前面咱说了两种的输入方式一种是直接点击，一种是画输入框。那还有一种比较特殊的输入文字的方式，就是在路径上输入文字就是路径文字。正好咱们上一节讲到了路径，是不是？那路径怎么搞怎么画，现在回忆一下最简单的路径那就是用钢笔画呗。咱们可以用钢笔，选择钢笔工具，然后可以选择路径模式，选择路径。当然其实选择形状也可以，因为这个形状也是由路径来组成的。咱们这里呢就选择路径这个路径看得很清楚。然后呢咱们可以画一条曲线，这个怎么画？大家回忆一下上一节我们讲的东西好了，就画了一条简单的曲线，然后我们按 ESC 确认它，这样画面上有一条路径是吧？然后我们点击文字工具，这是普通的横排的文字工具。当这个文字工具的光标靠近路径的时候，大家看靠近这个路径的时候呢，文字光标就发生了变化，变成这样一个形式。那这个光标状态就告诉我们，我们可以在路径上来输入文字。那什么意思呢？现在我们可以点一下，这样这个输入光标，这个闪的这个光标呢，它现在在路径上。那我们输入字来看一下比如复制一段吧，复制我们内存里这一段字儿。这样文字呢可以跟着路径的形状来排列，按着路径来走这是一个文字工具的特殊用法，也是一种特殊的输入形式。路径做成什么样呢，这个文字呢它就能跟着路径走成什么样。那么咱们先把这个关掉，咱们呢用上一节学到的知识选择形状工具，比如选一个椭圆工具，
然后呢把它改成路径模式，然后我们做一个椭圆的路径，那这又是一个路径，然后再来选择文字工具。当我们文字工具的光标靠近这个边线的时候，这个刚才我们都试过了，靠近边线的时候呢，就可以沿着这个路径来生成文字。那如果我们这个光标到了这个封闭的路径里面，这个时候呢就是另外一种状态。那么这种状态呢就是路径区域文字。比如我们在这里面任何一个地方点一下之后，这样这个路径呢就变成了一个文字区域。那我们把刚才这点字复制过来，大家看这样的文字只会出现在这个圈里，但是现在这个字有点大，显得稀稀拉拉的，咱们可以 Ctrl 加 A 先预先的说一下这个改大小， Ctrl 加 A 把这些字全选中，然后可以把这个字改小一点，比如说改成18点。大家看这样的这个字呢，你不论怎么改，它一直在这个椭圆这个圈里。咱们提交一下，是吧？一直保持在这个圈里待着。这就是文字结合路径这样的两种特殊的输入方式。好，咱们先不管这些，咱们主要是来学习文字的编辑。那么现在咱们就来学习文字图层的一些知识，文字编辑的知识。我们看文字输入上来之后，就会自动变成文字图层。那么这个文字图层呢，它就是特殊的图层，它不是一个普通的图层。文字图层可以说也是一种变相的矢量图层，它是可以任意的放大缩小的，这一点大家呢一定要清楚。另外文字图层还可以删格化，就是变成普通的图层。那如果变成普通的图层呢，它就失去文字图层的这个意义了。但是在一些特殊情况下，咱们也得把它删格化。具体怎么做，其实就是在文字图层上来右击，然后呢找到删格化文字。那在这里我肯定建议大家就是尽量不要这个删格化，删格化呢这文字信息就丢失了。你比如说我们想换个字变个字这个就不行了，是吧？那我建议大家，如果非要是进行合并，要把它变成普通层的话，咱们可以尝试把它转换为智能对象。这个智能对象还可以我们来灵活编辑，还可以再来改这个字什么的。另外我们通过文字图层的右键菜单还可以发现什么呢？文字图层还可以转化为路径也可以来转化为形状。比如点转换为路径，那我们看下面这个段落呢就转化出路径了。放大一点看一下，这个旁边呢就都有路径的存在了。在路径面板里面这里呢多出来一个工作路径。我们返回一下，同样也可以在右键菜单里面来转化为形状。那形状我们上一节也是刚刚讲的，点一下，这个时候我们看整个图层就变成了形状了。大家看这个文字图层呢就变成一个形状图层了。在形状图层里面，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来改这个填充来加上描边是吧？这个加上描边，我们不可以把描边描到外侧，这样这个文字就出现这样的一个描边了。那它就变成一个形状图层了，它不再是文字了。好，我们返回一下，先把上面这个都删掉。另外值得一提的是，我们还可以通过文字图层的右键菜单来找到这个转换为点文本或者是转换为段落文本。那我们来看我们刚才输入的第一行就是这个图层第一行这个文字，用文字工具来激活它一下。这一行文本呢就是点文本它没有段落。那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在这个图层上来右击，来找到转换为段落文本。
啊，它可以和段落文本来相互切换。比如我们可以点转换为段落文本，那现在这个文本呢就变成了段落文本了啊。咱们用文字工具激活它看一下，那么这个段落框啊，这可以来扩大区域或者是减小区域，可以来编辑的啊，就跟下面这个咱们应用一下，就跟下面这个一样了，都是段落文本了，是吧？我们也可以把段落文本转化为点文本啊，选择段落文本这个图层，那就这个图层，咱们也可以在这个图层上右击，然后找到转化为点文本啊，点一下，那这有个提示，我们先继续激活一下下面这个文本。大家看这个时候呢，这个文本就没有那个段落文本的定解框了，它现在呢就是一个点文本。那么最后文字图层作为一个图层，咱们完全就是把它当做图层来使呗，是吧？它可以来移动，也可以变换，比如 Ctrl T 啊，也可以自由变换。另外也可以添加图层蒙版啊，也可以来添加剪贴蒙版，就按照 Alt 键变成一个剪贴蒙版，这些什么的这个都可以，就是完全把它当做图层来用就可以。好，咱们了解文字的编辑，首先要了解文字的两种的激活状态。那首先第一种状态就是我们现在这样的，就是图层选择状态。那现在看我选择第一个图层啊，现在我把这个图层放到上面了。第一个图层就是经纬教程，然后经纬培训 .com 是吧？这个图层呢，现在目前是被选择的状态。当这个图层处于被选择的状态，咱们呢就可以使用文字工具，选择文字工具，然后在文字工具的选项栏就可以来调节文字的参数。好，咱们来一项一项的看啊。第一项，这个是改变文本取向，那其实就是咱们一开始建立这个文字的时候的横排和直排。那咱们在建立好文字之后，也可以通过选项栏的这里呢来改变文字的取向。比如现在咱这个是横排的啊，这个第一个图层，那么我们可以点击，这样呢这个图层就变成了直排的了。那再点一下啊，又变回来了啊，这是一个快捷的方式。咱们再来看下面这个，下面这个呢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选项，这里呢就是一个选择字体的下拉菜单。大家看我这里面这有很多字体，那这些字体决定了咱们这个文字的样式，是吧？比如我换一种字体，随便换一种啊，换一个汉真广标，好，这样这个文字的这个样式就变了，字体就变了。那么这些字体都是从哪儿来的呢？ PS 里面会自带那么几种，然后绝大部分都是你操作系统里面，你的操作系统里面自带的一些字体啊，只要你在这个装系统的时候，然后也装了一些新的字体，你在这个下拉菜单里面呢就能够找到。那 Windows 自带的字体呢，英文的字体比较多，那中文的字体呢就相对而言比较少一些，所以咱们就需要去下载一些，找一些这些字体素材啊，然后扩充一下自己的字体库。那么这个字体咱们的会员这个共享里面呢也有很多，大家可以下载一下，然后把字体安装好，然后呢方便咱们随时来调用。常用的汉字字体有方正系列呀、汉仪系列呀，还有这个华文系列啊等等啊，好多啊，经典的这个特别多。文鼎，大家可以从网上从很多地方都可以找到这些字体，下载下来来用。那么我们选择了字体，比如选择一个时尚中黑。选择字体之后，在这个对应的字体后面，这里呢还有一个字体的样式。在这里对于中文字体来说，这可选的这个基本上没有什么可选的。那对于英文字体，这个可选的东西就比较多了，这个不是特别重要，咱们就打一个纯英文的啊。然后呢，我们可以选一个英文字体，比如咱们就随便选一个啊，选个
这个 Bookman Old Style， 选择它啊，这字体这是它的字体。那么后面这个样式，大家看这里的样式呢就有好多可选的，有常规的，还有斜体的，有粗体的等等。那这些大家感兴趣的，自己在底下可以试一下，看看都有什么区别，比如选一个啊，这样这个字体就变成这样了。好，咱们回过头来再来看选项栏，后面这里呢就是大小的控制。大小这里呢有下拉菜单，可以来选这个大小啊，也可以来拖动前面的这个文字图标啊，现在这个36点，我们拖动这个文字图标来改变这个文字的大小，比如说改一个大一点的55点，松手。好，这样咱们现在选的是这个英文的图层，那么这个英文这个字体呢就变大了啊，55点。当然我们也可以手动的输入嘛，比如选中这一块输入一个80点啊，小键盘的回车，这样这个文字呢就又变大了啊，这就是改变大小。在文字的大小后面，咱们来看这里呢就是文字的显示样式啊，其实也就是抗锯齿选项。那如果我们来选择无，这样的这个字体的边缘，大家看它是有锯齿的啊。如果大家看得不太清楚，可以放大看一下。当然你看我的视频肯定看得不是特别的清楚，这样你自己在底下试一试，看一看这个在这个抗锯齿选项不同的选项呢有什么不一样。当然无这个就是没有经过抗锯齿计算，所以的边缘都是锯齿，是吧？那最好的情况下呢肯定就是平滑。如果选择平滑，我们来看一下啊，这个时候呢那个尖锐的锯齿呢就没有了啊，因为咱们现在是放大的，所以看着有一些这个马赛克。咱们回到正常大小的话啊，实际大小来看，那这个边缘呢就非常的光滑了。那么这个抗锯齿它有什么用呢？那它的用处还是挺大的。咱们现在呢可以举一个例子，咱们先来新建一个。咱们新建一个文档，然后呢使用文字工具，选择最常见的宋体字，然后呢可以把文字大小改成12点。这个时候咱们输入一下文字，哎，这样输入了一个12点的文字，很小是吧？而且看不清楚。这个没关系，咱们呢可以把这个图层再来复制一份，复制出来一个副本，然后放在一边。然后我们再来在文字工具的选项栏啊，再选中这个新复制出来这个图层的这个文字工具的选项栏，在这个抗锯齿选项呢选择无啊，我不让它抗锯齿，保留这个锯齿状态。这个时候大家会发现什么情况？哎，在这个情况下，这个文字呢变得比前面这个之前做的这个呢清楚，是吧？这个字体边缘呢看得很清晰。我们看第一次做的这个左边这个，它的抗锯齿呢是最高的状态，平滑啊，虽然很平滑，但是呢我们在这个情况下是看不清楚的。那现在这个大小啊就是实际大小啊，但是我们看不清楚。但是我们第二个做出来的这个呢选择了无，反而会看清楚了。所以说在一般的情况下呀，如果字号越大的话，咱们呢就应该开启这个光滑的选项，我们这样看起来这个大字看得很光滑很柔和。但是对于小字呢，对于一些小的字号，我们开启了这个抗锯齿呢，可能就会看得很模糊了，因为它这个抗锯齿其实就是一个羽化的效果。所以说对于小字你关闭了抗锯齿选项，反而会有利于清晰的显示文字。所以大家一定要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来选择这个文字的显示方式啊，是否是要抗锯齿，是否是要保留锯齿，这个大家呢根据自己的情况来定啊，都来试一试。包括还有锐利、犀利、浑厚，比如我选择浑厚，
那么这样呢，这个效果就比平滑呢，感觉这个字儿要深一些啊，要清楚一些，但是肯定还是不如这种保留锯齿这样最清晰。好，咱们回过头来再来看文字工具的选项栏，在抗锯齿选项后面呢，就是对齐选项。那对齐它分左对齐、居中对齐还有右对齐，这个就很简单了。尤其咱们如果会 Word 呀，就是 Office 软件啊，经常会设计这个文字处理的时候呢，会经常用到这个东西。对于一般情况下呢，选择都是左对齐，当然也可以来居中，也可以来居右，这个呢就不用多说了。后面这里呢就是改变文字的颜色，点击这个色块，就蹦出来示色器了。那现在是蓝色，咱们换一个颜色，换个绿色，那或者换个红色，那这里对应那个就可以来预览这个颜色了，是吧？随便选择一个颜色，然后点击确定，这样颜色呢就被修改了。那我们也可以来在这个前景色这儿设定一个前景色，比如把这个改成个绿色。我们可以使用填充命令，很简单，就是填充前景色的快捷键，可以按照 Alt 加 Delete 键填充。那这样这个字呢也可以来填充为前景色，也实现了变色。这就是改变文本颜色。再来看选项栏后面还有一个是文字变形，这个呢就很有意思了。我们可以点一下这个文字变形的功能啊。点一下文字变形，会跳出来一个对话框。在这里样式，我们看下面有很多种样式，有扇形拱起、增加，可以随便选一个预设好的样式，比如说就选这个扇形吧。选择扇形，这个文字样式呢，这个文字排列就变成了一个这样扇子的形状。这个文字你看，除了横的就是竖的，很单调。那咱们可以通过这里呢，很快捷的，让它变得非常的灵活。当然还可以通过调整这个参数，在这个变形呢变得更加的细化。这个过了，这个都是吧？这个里面的东西就很有意思，大家可以都试一试。真到用的时候就直接拿来用，这样可以让你的文字变得很灵活，不那么呆板，是吧？那么再来看选项栏的后面，这里呢就是激活字符还有段落面板了，也就是咱们下面的这里。在字符和段落面板上面，这些编辑就提供了很多种编辑的方式了。当然这里呢好多功能在选项栏里面已经有了咱们都讲过了，所以有些功能咱们就可以不用多说。其实很多东西呢都不用细讲，因为这些呢都要你自己一个参数一个参数去调，去看看对文本呢发生了什么变化试一次你就知道了。那我们来看字符面板，比如说这个第一项，这个是字体，这个就不用说了跟这里的字体这都一样，后面也有这个字体的样式。下面这个字体的大小，旁边这个呢是行距，来设置行距。那么这个设置行距会经常用到，而且它也有相应的快捷键，咱们可以把这个说一下。咱们先把图层整理一下把这些都删掉，只留下这一个段落。好，我现在选择的是这个段落文本这个图层。那么首先第一步，咱们可以改一下它的文字大小。那这个文字呢有点大，咱们可以改成14点。这样有几个字显示出来了。但是我们来看文本改好了之后，这个文本大小改好了，行距太宽了，是吧？太长了。这个时候咱们就可以来动这个行距，咱们可以直接点这个自动，点一下自动这样它就调整了一个比较合适的行距了。那现在咱们的文字图层是处于激活状态，但是文字区域没有被激活。那如果我们现在调整这些段落，我们可以把这个文字区域激活一下。如何来激活呢？那就是选择文字工具，然后呢可以在这个文字上贴近这个文字的时候呢，就变成了一个文字光标了，然后点一下
就把这个文字区域激活了。那我们可以先取消一下。同样也可以在这个文字图层这个缩览图也没有这个缩览图了，就这个 T， 在这个 T 上来双击。注意双击这个 T 不是双击图层，双击图层这就变成图层样式了。双击这个 T， 这样呢也可以来激活文字区域。不但激活了文字区域，而且把所有的文字怎么样全选中了。所以现在这个状态呢，就是我们刚才一开始说的这是另外一个状态，就叫做文字激活状态。在文字激活状态呢，就可以来单独的调整某一段文字。因为在图层激活状态，咱们的这个整个是来对整个这个文字图层进行编辑的。进入文字的激活状态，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单独来调整某一段文字。比如说现在这是全选，那我们也可以来单独选择一段单独选择一段，比如说改一个大小。这样在同一个文字区域里面可以对不同的文字进行编辑和调节。再来看现在这一个段落这个区域框，这个区域框其实就是一个空间框。那么这个空间框呢，它是可以来放大和缩小这个文字区域的比如说这个文字字号挺大，咱们改成30点。那这样这些字呢，在这个框里呢是显示不全的。那咱们可以通过把这个框调整一下，把鼠标放在这个空间框的这个空点上往下拖拽，这样文字区域就变大了。变大之后，这个更多的字就被显示出来了。同样也可以上边拖拽一点显示的更多。当然你再大你也不能超出画面，是吧？那还显示不全，那就是你的文字太大了。那咱们可以通过右键然后点击全选，或者是 Ctrl 加 A 点一下，这样把这个文字区域里面所有的字，包括看不到的字都选中了。然后可以修改一下，在这个下拉菜单这儿修改一下文字的大小。那这样文字变小了之后这些文字呢都被显示了下面还空出了好多区域，是吧？这就是段落文字的一些操作。那针对于段落，它肯定就有好多行，有好多行呢就会涉及到行距这个东西。那现在是自动，咱们呢也可以来调节一些具体的参数。但是这个时候在文字激活状态下，我们要调节行距或者调节什么选项，必须呢得选中你想要编辑的文字。比如说我们只想编辑这一段，就要选中这一段，然后再来调节行距改成30点，那这样行距呢就加宽了一点了改成48点，这个行距变得更宽了。那么在文字的激活状态下，咱们也有快捷键，用来快捷的调节这个行距，那就是摁着 Alt 键结合方向键的上下箭头。咱们可以试一下，比如现在我们把这个文字选择一部分，然后摁着 Alt 键摁往下的按钮这样呢就是来调节这个行距变大，是吧？如果摁着 Alt 键呢摁往上的这个箭头，这个就是调整这个行距变小。大家看这里的数值呢在跟着有变化40、38、36，这就是利用键盘，利用快捷键来快捷的改变行距。其实这个快捷操作呢只是一部分，那因为这是上下箭头嘛，咱们还可以呢按左右箭头，可以试一试左右箭头。比如说现在咱们摁往右的箭头摁着 Alt 键，然后摁右箭头，大家发现有什么变化了吧？字距是吧？摁这个上下，这个是调整行距，那么摁左右呢是来调整字距，调整字和字之间的距离。
同样，调整字距咱们也可以在这个行距的下方，也就是这儿啊，这个选项就是调整字距。好，我们再来看字符面板里面还有什么东西。那看这个是啥？这个叫做设置两个字符间的字距的微调。那这个和后面这个刚才咱们用的这个所选字符的字距调整有什么区别呢？稍微有一点不一样。这个就是我们把鼠标光标点到一个地方，比如把这个点到这个也和能的中间，点到这两个字符的中间。然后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来选择下拉菜单，这样呢就可以来设定这两个字符，这个也和能两个字符中间的距离的微调，比如说是-100，来看-100这两个字符呢也就稍微的动了那么一点点，这个就是一个微调的选项。那比如正200呢也就多了那么一点啊，微调选项那默认的就是个0啊0啊，这种变动呢是一个微乎其微的，对于一些咱们特殊段落的一些微对齐的时候呢可能会用到。然后再来看下面这个选项，那这个是设置所选字符的这个比例的间距。那我们需要选中一些字符，还是这一段，然后把这个比例呢现在是 0%， 咱们可以改成 100%， 这个字距呢就缩小了。那要说这两个有什么区别呢？这两个它也没有什么实质的区别，最终效果达到的效果都差不多，都是改变这个字符的间距。那么区别就是一个是用百分比来进行计算衡量的，一个呢是用这个数值来计算衡量的。再来看下面的参数，那一个是垂直缩放，一个是水平缩放。这个很简单啊，改一下数值大家一看就明白了。比如说在这里面来划一下垂直缩放，这样这个字儿呢就变长了。那我们把它回归到 100%。 水平缩放呢，如果加大水平缩放，这个字儿就变扁了，是吧？就是这个意思，这个就很好理解了，不用多说。下面这个呢是设置基线偏移啊，这个是怎么回事呢？看一眼就明白了。比如说把这个基线偏移这个点调整一下，那这样我们打出来这个字整体的这个基线发生了变化，这打字的基线上去了。那如果咱们调整为负值啊，这样整体的基线呢就往下降了啊，这个也没有什么好说的，试一试就明白。后面这个是颜色啊，这个颜色设置和选项栏这里的颜色设置，这个都是一样的。下面这一栏是字符的样式，这都是一些特殊的效果。比如说第一个这是加粗，选择它，这样这文字呢就变粗了。大家看啊，这是一个伪粗体。后面这个变成斜体，点一下这个文字你看就倾斜了。后面这个主要是针对英文的，就是大写字母小写字母，咱们可以选一段英文，那么这段英文这个有大写有小写，是吧？如果选中它这个样式，这样呢整体都变成大写的了。那如果选中这个字母还是大写，但是呢它变成大写小化了，那这个按钮叫做小型大写字母。后面还有变成上标啊，就像这个比如打这个立方符号啊，平方立方符号，点一下这个就是文字的上标，或者是下标，这下标一般用于化学符号，是吧？还有就是下划线，比如说选这段文字，点这个下划线，这样这个文字就有这个下划线了。除了下划线，还有就是删除线，就在中间画一个线，点击它，这样这中间这个有一条删除线啊，这些细碎的小东西。下面这里还有一些选项，这里主要是针对的是英文呢，还有数字啊，一些数学符号这些的设置。当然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自己输段英文或者数字，看一下有什么功能，了解一下就可以了。那么再来看下面这里是选择语言，默认情况下是美国英语，这个就不用管它了。那这里呢就是抗锯齿选项，这也不用多说，跟前面这个抗锯齿呢这个是一样的。另外在字符面板的这个面板菜单里面
也有对应的这些选项。那这些选项差不多基本上在面板啊或者在选项栏里面都有，其实就是学会基本的一些文字操作就足够用了。有感兴趣的大家可以试一试啊，它针对于英文状态下的这个编辑呢还是比较多的。其实中文编辑这块相对而说选项很少，比较简单。因为 PS 它毕竟它是这个美国软件嘛，它针对于英文编辑的东西考虑的更加的周全一些。那么字符面板就是这个情况，字符面板对应的呢就是段落面板。咱们现在这里呢就是一个段落啊，咱们可以根据现有的这个段落简单的看一下段落面板啊，也不需要说掌握特别多的东西。那段落设置的第一项就是对齐，那这个也不用多说了，左对齐右对齐嘛，或者是最后一行的左对齐，最后一行右对齐，等等等等啊，这个不说了。后面这个是缩进啊，有左缩进右缩进，这个都管什么用的呢？调一下，比如拽一下这个看一下，比如把这个段落选中以后调一下它，调个这个数值，左边这个缩进这么多，右边这个往这边缩进这么多啊，它和这个边界这个框呢有一定的缩进值，就管这个用的。再来看下面这个就是首行缩进啊，首行缩进是什么呢？其实就是咱们的另起一段，一开始呢往前空俩格，就是这个东西。比如把首行缩进这儿改一下啊，改个30点。那我们看这一段，第一段这个经纬这个开头这儿呢，这儿就缩进了2个字符啊，大概这样缩进了30点，就是管这个用的。再有就是这里的段前加空格，段后加空格啊，其实就是来调整段与段之间的距离。比如说咱们选中的这第一段，那段前它是第一段，段前这个咱不管了，就段后段后这个咱们输入50点。再看在这个第一段和第二段这个间距呢被拉大了，如果我们改成100啊，这样就段距就更大了啊，它是管这个用的。那么后面这个毕头尾法则设置，还有这间距组合设置、连字，还有这个面板菜单里面的东西，这个东西咱们这个对于中文状态下好多东西其实就不需要讨论这么多了啊，基本的一些输入，基本的一些段落的调整，大家只要学会了就可以了啊。尤其对于咱们初学者来说，这个文字的编辑和调整这些参数的设置啊，不需要学得特别深。那咱们对于字体的学习重点在于哪儿呢？啊，在于就是做字体的效果。那么制作这个字体的效果，这不是单单学会字体工具就能够做出来的，要结合这些综合的知识，包括基于某一个字体咱们再来设计出好看的字体来，还有就是字体图文这些版式的设计，这些呢都是我们必须要掌握的。而字体工具这个其实没有那么的重要。那我们看通过文字工具，我们可以将文字设计到咱们的画面上，但是大家肯定会问，这个效果都看起来太单调了啊，也没有我们看到的那些个作品那么的花哨啊，那么好看，是吧？因为我们学的就是一个最基础的文字工具。要想做出漂亮的字体来，漂亮的文字效果，咱们就必须得学会很多其他的知识，图层样式啊、3D 功能啊，或者是其他的一些综合的知识。这些呢，在咱们以后的高级课程中，咱们通过实例来进行综合性的学习。大家现在呢，可以多来注意一些，多来搜集一些好的字体资源啊，不光是中文字体，英文字体呢，也可以多搜集一下，形成自己的一个资源库啊。字体它也是一门艺术，所以咱们中国有书法艺术这么一说，足以见得这个字体的风格、样式、设计感觉对一个作品的方向有多么的重要。比如说同样的画面，选择合适的字体、合适的版式，就会觉得很舒服、很得体啊，它是很好的设计。但是如果你选用的字体太随意，这版式也一塌糊涂，效果做的也不怎么样，那这样这个作品看上去呢就很垃圾。所以说字体啊，它不一定要多么的花哨，多么的眼花缭乱啊，五颜六色，然后样式这个多变，关键呢要看得体，要有规则
要符合整体的设计风格，而且还要带着自己的个性表达。那在版式上也要有空间，有呼应，有对比，有层次，有统一，有变化，这才是真正的好的文字图文设计。否则就算你的这个 PS 文字工具你学的再精，学的再细，你不懂设计，你这个 PS 就等于白学，那你做出来的东西就是垃圾，一文都不值。所以我还是那句话，工具呢够用就好，不一定非要学多细，是吧？除非你也要去做这个培训当老师但是我本身我也没有对 PS 有多么全面的了解，那还有很多知识我也不会，但是真的够用就好。那作为一个普通的设计师，掌握 PS 50%就绝对可以了，真的50就不少了。那 PS 可以大概这么一学，最重要的是呢，你的头脑一定要革命，一定要抛弃所有陈旧、所有庸俗的理念大胆的去创新，严谨的去设计，大胆的去取舍，严谨的去做工，这才是你最终成功的方法。而 PS 只是一个再简单不过的工具而已。所以我说，学习 PS 最终的目的呢，就是忘记你正在用 PS 你是在用你的心来做你的创意作品。那 PS 只是一个工具， PS 只是一个工具而已，不要让软件来控制你，来限制你，而是要你来驾驭着一切，控制着一切包括手头这个小小的 PS 软件。好吧，那在以后的专项设计培训中呢，我会在这方面给大家聊得更多，而且呢更加贴近本行业的实际，让大家进入一个更精彩的知识领域。到那个时候呢，咱们谈的就不是 PS 了，而是谈的作品，让大家通过这样一个有限的时间，把自己的观念呢彻底进行一下大的转化，然后让你呢拥有一种设计能力，让你的设计能力呢成为你的谋生能力。那这一节呢咱们就说到这儿，好吧？其实文字工具呢并不是特别重要的一个工具最关键的还是在于你怎么来创造文字，怎么来设计文字，怎么将文字融入到你的作品里面，起到画龙点睛的作用这才是重要的。好吧，咱们下一节再见，拜拜啦。